大家都知道打呼是人之常情，可是你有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过吗？就是我记得有好几次哦，我都会看那个神奇宝贝对战，对，因为我很喜欢看神奇宝贝对战，然后就会看着看着就会睡着，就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对战，就我明明蛮喜欢看，可是看那个就会很容易睡着。就是如果你睡不着的话，也可以试试看看神奇宝贝对战，然后就是睡到一半的时候，就是因为太累，然后就开始然后就是狗太大声了，你知道吗？就突然吓醒，说有那什么声音之类的，结果是自己的打呼声。然后事后就觉得天啊，也太夸张了吧！那个打呼声的声音真的太夸张，太大声了，然后整个吓醒，你知道吗？然后醒来之后就觉得天啊，这真的太荒谬了。不知道你自己有没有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过的经验哦？